不是说威园不是皇家重大活动不开园的吗？威园本就是我的私人之地，你想来的话，随时都可以。你今天怎么想带我来这里啊？怎么？你可以跟贺罗彻逛街，就不能同我一起逛威园？你这话说的不至于哈。这大佬怎么又攀比上了呢？太子殿下是不是有话想对我说？行。表哥，妾月见过表哥。想必这位就是岳西郡主了吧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这威园是赏花的好去处，我想表哥定不会辜负此美景，便想偷偷来试试运气，看能不能偶遇表哥。果然，我今天运气不错。是吗？听闻郡主在秋寿时曾救下表哥的性命，今日一见，郡主果然乃倾国之姿。雀月在此谢过郡主对表哥的救命之恩。我救下萧星恒，要他一个表妹谢什么谢？敢问小姐贵姓啊？忘了向郡主介绍，我姓白，名雀月，是殿下的表妹。叔公怜我自幼丧父，便将我接来郑国公府娇养。原来如此，我看你能随意进出太子私园，还以为小姐姓萧呢。郡主说笑了。主子，我先出去，你在这里等我。郡主是想当太子妃吗？与你何干？郡主可知表哥温润的面庞下狠毒的心肠吗？唉，他刀起刀落的样子，我都快看习惯了。看来郡主知道，我这表哥身体虽弱，但心怀远大抱负。郡主怎知他现在待你如此温柔，不是为了你父王30万的兵权呢？兵权？表哥早晚是问鼎天下之人，郡主若是想着他能一心对你像现在一样，那郡主可就是痴人说梦了。这皇室的爱情就像这些花，虽然绝美，但终将落入泥土，最终腐败成泥。届时，表哥手握兵权，昔日的感情也将冷淡，而宫里的人也会越来越多。郡主觉得，你除了宁王府的支持，还有什么？可我至少还有宁王府的兵权作为依靠。白小姐有什么？郑国公府这一带没有女孩，我自9岁起被叔公接来府上娇养，一直以来就是为了以后当表哥的正妻所存在。表哥回来后，叔公一直想修复跟表哥的关系，表哥娶了我，就可以得到郑国公府的全力支持。是吗？我先知郡主救了表哥一命，表哥也有益于郡主，我甘愿将这正室之位让出。郡主也知道，表哥今后可能不止你一人，与其让那些不知深浅的女子得利，不如让我成为白家和表哥之间的羁绊。相信我，我会帮你扫除一切你不能出手的障碍，成为你坐稳正宫后位的绝佳助力。谢过白小姐的好意，不过我不太需要。我都不与你争这正室之位了，难道你还想一生一世一双人不成？我不像你，我呢不为别人而活。
他若做不到，我便换一个。别说表哥继位之后做不到，就算现在他能为了宁王府的兵权娶你，也一定能为了郑国公府的信任而纳了我。兵权，你可以试试，看看他会不会为了郑国公府纳你。你就如此有自信？我不是自信，我说了，他若做不到，我便换一个。纵是天子，君若无情，我便休。你疯了！这样看来，你是真的容不下我。那这正室之位还是换我来做吧。怎么？希儿，表哥，表哥！萧星河，你这都什么烂桃花？有的了。脚。没事，我们马上恢复。什么烂桃花，真的服！嘴里嘟囔什么？萧星河，你混蛋！我混蛋。这里疼吗？疼。这里呢？不疼。只是脚踝关节错位，没有骨折。旧伤未愈，又添新伤。哎，都怪你！怪我，不该留你一个人在那儿的。是不是白雀月跟你说了什么？你那个好表妹，不知道从哪听来的消息，以为我们两家要联姻，估摸着是想清除我这个障碍。怪我活得太久，碍你们的眼。我知道白雀月是郑国公的人，可我好歹也是个郡主，不是？这面子，我宁王府肯定是要找回来的。别说我不给你面子啊！你放心，这件事我一定会给你个交代。而且你记着，在我这儿，没有人比你更重要。郑国公没有，郑国公府也没有。这话听着，怎么这么像告白来着？轻点儿。疼了？你安插在太子府的所有眼线，我已经全部处理了。之前一个不动，是看在舅舅的面子上，但是你不该将我的行程告诉白雀月，还给了他不应该有的妄想。你就是这么跟你外祖父说话的？正是因为你是我的外祖父，我还能站在这里跟你说话。翅膀硬了是吧？为了个女子，深更半夜来质问你的外祖父，是我直言，
他可比你重要多了。岳西郡主背后有宁王府支持，又救了你一命。我不反对你娶她，但雀月本是白家为你准备的正妻，从小悉心教养，最适合你不过。现下因岳西郡主虽然不能成为正室，但你将她一并纳了便是。本宫的婚事，外祖父怕是做不了主。都是为了你好，已经顺了你的意，你还要如何？为了我好，为了我好，送我去刘国；为了我好，对我不闻不问。究竟是为了我好，还是为了你自己？为了郑国公府好？说到底，你还是怨我当年送你去刘国为质。可我从不后悔当年的决定。那时的郑国公府没有了兵权，就是任人宰割的羔羊。是，牺牲一个外甥，减淡了圣上对你的猜忌，换来了郑国公府多年的安稳。这确实是一笔不错的交易。可是，母后的死，你也不后悔吗？你母后太过柔弱，她不适合那个尔虞我诈的地方。她不适合，别忘了，是你亲手将她送到那个吃人的地方。你还是在怨我。少时怨过，但现在我不怨了。如果你害怕我因此报复郑国公府，那你大可放心，只要你郑国公府安分守己，看在母后和舅舅的面子上，您最在乎的那些东西不会改变，郑国公府也会荣光不倒。但是其他的东西，你就别想了。白家不会再出一个皇后，皇室也不可能再出一个白家血脉的孩子。你别妄想了。表哥，表哥，你是不是跟叔公说了什么？是不是岳西郡主说了什么？我没有，表哥，我真的没有。你不该挑衅他的。表哥，我从9岁的时候就知道将来要嫁给你，这些年我也一直为可以做好你的妻子而努力。我听叔公说你要娶岳西郡主，我没有想要跟他争什么，我可以不要名分的。在我这里，至始至终都只有他一个人。燕姐姐，哎，木木，我听人说太子把魏源封人10里都给封了，还扬言往后只对你一人开放，是真的假的？哼，好你个木木，借着探病的幌子来挖料的吧？宁姐姐，你有所不知，我们京城往事距离萧冠还差点火候。还差多少火候啊？就差你和太子。嘿嘿，那你
问吧。你喜欢太子殿下吗？你这一上来就整送命题啊！哎呀，我的好姐姐，求求你了，说嘛，说嘛！哎呀，萧先恒跟我不一样，他是储君，今后更是天子。普通人尚且对三妻四妾习以为常，更何况久居高位的太子啊！那也不影响你喜欢他呀。那我也不想因为所谓的爱情，将后半生都葬送在争宠夺利的后宫中，再深的感情也会被消磨干净的。啊，我就是条咸鱼，没什么理想抱负，每天呢就想吃吃喝喝，逍遥度日，快意一生。可是萧先恒却是我计划外了，令我无法抗拒的意外。哎呀，好烦呐！谈个恋爱怎么这么烦？大半夜叹什么气？哎，真是个塑料闺蜜。这大半夜的，你来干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？你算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？一会儿可能会有点疼，你忍着点。啊？只是一眼，于世人间，山海万千，不再鲜艳。我们在不知不觉间，萧敬恒，你疯了！系上了红线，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花落之间再爱一遍，想化作风和你缠绵，走过了四海八荒，穿越了人海苍茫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们纸短情长，即便看破一切的名言，而我依然最爱你的脸，回忆一幕幕不断浮现，不断蔓延。我轻一点。前不永恒或瞬间，不变改的叫做思念，想一直在你的身边到往年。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花落之前再爱一遍，想化作风和你缠绵，走过了四海八荒，穿越了人海苍茫，只谈这一生我们纸短情长。即便看过一切的名言，而我依然最爱你的脸，回忆一幕幕不断浮现，不断蔓延。不论前不永恒或瞬间，不变改的叫做思念，想一直在你的身边到晚年。这几天胸口不要沾水，免得伤口发炎。这是什么花？鸢尾花。鸢尾。所以你大半夜过来，就是强制给我纹了一朵鸢尾，什么意思啊？
你知道鸢尾的含义吗？我怎么知道？这是你为我留下的疤，我不希望它在你身上留下丑陋的印记，所以我帮你改了一下。你清高，你完美主义，你在我身上搞了个刺青，你咋不在自己身上也搞一个呢？鸢尾，寓意至死不渝的爱和俗世的情人，此生不负，来世不忘。他是他命定的爱人。发了，这次的效果被我们白雀月的事情，我很抱歉，不会有下次了。提他干嘛呀？好好的心情又被破坏了。还有，不要想太多。在我这儿，你是最重要的。结局如何，走下去就知道了。半路纠结，不过是徒增烦恼。肖星豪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呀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不是我想知道的啊，是木木想知道。是他想知道。你闭嘴，姬兰公主！我刚刚进出观你容貌，论相貌，你不过姿色平平；论德行，显然德行有亏。你不过是降国树公主，是谁给你的勇气，有胆子对我国储君指指点点？你照照镜子，你配吗？啊，没了，就这。就像文贝你被人误会，一点也不难过。突然有人帮你解释，才会觉得委屈。这时候，你就想告诉全世界，你看，其实有人知道，你没有错。肖星豪，你永远胜过别人，至少在我这儿。别太骄傲，还是有很多缺点的。我缺点很多吗？多啊，像天上的星星一样多。那优点呢？像太阳一样少。那你为什么喜欢我？因为太阳一出来，星星就都没了。所以，希儿，你也喜欢我，对吗？这题超纲了，下次呢？慧口大师说，明日梦里醉的解药便可以做出来了。明日，那我陪你去啊。好。你别看我，看星星。山海万千不再鲜艳，我们在不知不觉间系上了红线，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花落之间再爱一遍，将化作风和你。你是最亮的北斗七星。缠绵走过了四海八荒，
你看星星。贫道不负所托，殿下梦里醉的余毒已完全拔除干净了，只是这隐阳花药性之大，尚需泡药浴方可散尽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之前郡主问过贫道的问题，不知道郡主找到答案了吗？这既定的命运有可能会被改变吗？萧星恒还活着，这不就是最好的答案了吗？当时大师让我随心而为，现下我也是寻到答案了。娘娘，可消气了？消气？你还有脸来见我？什么事值得娘娘这么生气啊？你可知萧星恒的毒已经解了？知道，所以我来了。你的人就是这么办事的？刺杀萧星恒没死，还让他毒解了？还是说，你早就存了投诚之心，想拿我做你的投名状？你知道的，我永远不会背叛你。哼，永远，这是多么可笑的词啊！你记着，你的命，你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给你的，你拿什么跟我谈永远？你不敢！放心，有我在。更何况，这盘棋还没有走到死局。就算是死了，我也能重新将它盘活。你们干什么？这是岳西郡主的私堂，你们还想硬闯不成？三殿下处出了刺客，有人看到刺客往这边来了，我们也只是奉命搜查。郡主还在里面，说了不让进，就是不让进。萧星恒现在是关键时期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能出什么乱子。三殿下，那刺客刚刚赶到本宫处行刺，未必就不敢挟持岳西郡主。进殿检查也是为了确认郡主的安全。况且，如今父皇也在这云泉宫中，若是放走了刺客，威胁到圣驾安危，你们谁能负得起这个责任？不管那刺客有没有进入云泉殿，只要三皇子带人闯入，那宁初曦的声誉必然受损。到那时，为了宁初曦的声誉，父皇和宁王也必会将宁初曦嫁给三皇兄。好一个一石二鸟！萧雪，你今日敢踏进这玉泉殿半步，我整个宁王府必与你势不两立！还愣着干什么？万一郡主是在里面被刺客胁迫，才被迫这么说的呢？闪开！三殿下这样怕是不妥。若是损害了郡主的清誉，您手下的这些侍卫们
怕是担不起宁王的怒火。啊，一时情急，末将失礼，还望殿下勿怪。白将军，郡主在里面，要是生命受到威胁，若是出了什么差错，白将军可担得起这个责任？他承担不起，本王承担得起。本王倒要看看，为了影都摸不着的刺客，谁敢毁我女儿的清誉？宁王，不妨找个熟悉的婢女或是嬷嬷一块儿进去，这样既能确保郡主的安危，也算是尽到了捉拿刺客的职责。好你个小许，心眼子真多。小姐，奴婢带着嬷嬷进来了。嬷嬷可要仔细看看，别最后又怀疑我窝藏刺客，我可担不起这罪名。郡主说笑了。嬷嬷可检查清楚了，我这店里可藏了刺客。回郡主，奴婢检查好了，确实无人。那就赶紧出去向你主子汇报，省得在这惹我心烦。是。一会儿把我换洗的衣裳拿来，这些人这会儿搞得我也没有了泡汤的兴致。是。如何？回殿下，奴婢仔细检查了外殿与内殿，
均无他人，只有郡主一人在殿中。王爷放心，郡主一切安好。三殿下现在既不用担心小女的安危，也不用担心小女窝藏刺客了吧？这回放心了吧？宁王，严重了。萧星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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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郡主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既然你没事了，外面的人也都走了，你还不起来，留下来看我换衣服吗？也不是不可以。之前郡主对我舍命相救，如今又帮我解了生死之劫数，如此恩情，无以为报。不如我以身相许。许你个大头鬼！一通天寒烧正崩，而如今看落红，随回忆飘在空中。就像刺血了忧伤，在心里激流汹涌，辗转后又落空，在我心中留下的痛，像无尽黑洞。我望楼台外烟雨下，叹爱恨算落花，这一生多少年华，都付与牵挂。我触不到你的发，回忆像流沙，逃不出怎作办？我望楼台外烟雨下，望不到你的天涯，这人间多少风华，不如你牵挂。风吹过我的脸颊，热情失落如麻，放不下。萧星豪，你个登徒子！宁主席，你愿不愿意嫁给我？只我一人吗？萧星豪，我不喜欢费心费力的猜来猜去，做了决定又质疑后悔，举棋不定。我与其他女子不同，我不在乎什么所谓矜持或羞于启齿。此刻，我只想知道你的答案。只你一人，永生不变。没有弱水三千，从来都只有你。我从不信什么永远，人都是善变的。我这一路走来，连血脉亲情都不尽信，但唯独你，
我愿意去相信世人口中那些所谓的永恒不变，可我又害怕，我害怕天长地久，你总有一天会感到厌倦我。我想用力抓紧你，却又怕伤了你。即便看过一切的名言，而我依然最爱你的脸。回忆一幕幕不断浮现，不断蔓延。不论前后永恒或瞬间，无论什么时候，我总会奔向你。想一直在你的身边到晚年。听闻昨日云泉宫进了刺客，险些毁了郡主的清誉啊！臣怎么不知道此事？行了，朕也不跟你绕弯子了。郡主的婚事，爱卿作何打算呢？臣自是以希儿的喜好为主，但若问臣的打算，臣倒是希望希儿能嫁给一个普通的富贵之家，就算地位低一点儿也无妨，这样微臣可以护她不受欺负嘛。爱卿爱女之心，真是令人动容啊！朕观岳西郡主灵秀大方，朕甚是喜爱，也不知道朕这些儿子当中有没有她中意的。殿下们若是能看上希儿，那是希儿的福气呀。你觉得老三怎么样？三殿下文武双全，甚是良配。不过不知怎么着，与希儿不太对付啊。那太子如何？太子芝兰玉树，可是，爱卿，但说无妨。臣说这些话可是冒犯了天威啊！请恕老臣爱女心切。上次希儿无意间替太子殿下挡了一剑，他虽不说，但臣知道，小女心悦于殿下，但是殿下一直身体虚弱，臣担心，臣恐怕小女以后孤苦无依，臣有罪，臣有罪呀！看样子是岳西郡主本人喜欢太子，但这老狐狸又担心太子早夭，因此不太放心呢。你说父皇真的会准太子娶了宁初曦？在父皇眼中，镇国公府跟太子是真不和还是假不和，我们尚未可知。但如今太子失若已是事实，宁王府和镇国公府，一个驻守北疆，一个驻守西域。如果岳西郡主加入太子府后，便可以拿太子牵制宁王府，三方势力制衡，何乐而不为？爱卿，你只是尽了一个父亲的职责，何罪之有啊？谢陛下体谅，老臣只是说了一些心里话。但若陛下替希儿旨，不管是谁，都是我们宁王府的无上荣耀啊！这老狐狸，怕不是算准了朕不敢乱点这鸳鸯谱。看来今日这棋又白下了。所以你们已经……嘘，我跟他棋埋得很。不过这
这云泉宫可不比私宅，人多眼杂。既然这三皇子知道宁姐你在，为何还是一副要强闯进来的样子？难不成他想毁你清誉，坐收渔翁之利？我就知道我的闺蜜没有一个废的。那我们这样，哇，这么大！正所谓风浪越大，鱼越肥。谁说的？我怎么没听说过？号外号外！贵圈风云录加更了，劲爆款，大家快来看呐！来，号外号外，大家来看，贵圈风云录加更了，大家快来看呐！号外号外！小姐，您真的太神了！谣言真的愈演愈烈，现在五花八门，说什么的都有，上热搜了。怎么说？是这样的，今日苏小姐在贵圈私塾发布了她的新话本，洋洋洒洒数十万字，分析了京城贵人圈里不为人知的暗心往事。就是，现在那些人几乎都被牵扯进去了。搞这么大，估计某些人要坐不住了。希儿的身子可痊愈了？谢娘娘关心，已经都好全了。希儿马上年过18了吧，也到了该成亲的年纪，对未来夫婿，可有什么心仪人选呀？我其实已心悦一人，不过不好意思跟娘娘讲，但我父王知晓后也是同意了。啊，不知哪位少年郎能得希儿青睐呀？哎呀，娘娘别忘了，希儿，这姑娘家的就要多挑挑，多看看，总是没有坏处的。再说了，我家旭儿也不差嘛，希儿多考虑考虑。娘娘还不知道吗？知道什么？大家都说他们二人已经是私定终身了。没有的事儿，希儿从哪里听说的？可外面的小姐们都这么说。唉，这希儿啊，千万不要听外面的胡言乱语。这林家只不过是一个庶女，即便是希儿看得上她，也不过是一个儒人，无需介怀的。看来小白花在孙贵妃这儿混得不行啊。哎呀，本宫最近事务有些繁杂，有些累了，那咱们改日再聊。是。你越那个林家庶女，你要是实在喜欢，成亲后纳了便是，你非要弄得人尽皆知吗？这宁初曦是什么身份，你知不知道？娶了她，对你有多大帮助，你知不知道？如今太子越来越受你父皇重视，再加上之前太子遇刺，你又被怀疑，你现在在朝中可谓是举步维艰。娶了宁初曦，得到宁王支持，对你来说就是百利无一害的事。你自己考虑清楚。旭哥哥，娘娘又逼你了是不是？月儿，对不起，我……旭哥哥，你是不是还是要娶月熙郡主？月儿，对不起，无论我娶谁，我心悦的人一直都是你。只是如今现实所迫，只能委屈你了。
我都知道，不怪旭哥哥。玉儿只要能和旭哥哥在一起，玉儿不委屈。你出息！北疆传来了战报，北琼果然出兵了。哼，这些宵小，到了好好收拾收拾他们的时候了。为父不在的时候啊，你要万事小心。我在府中给你留了府兵，别怕得罪人，该用就用。若是遇到了什么难处，就交给太子去搞定。若是这小子也搞不定，你就忍忍，等为父回来给你做主。老头子，你就别操心我了。战场凶险，你自己要注意安全。我还指望你平平安安的从战场回来替我撑腰呢。你就放心吧，你父王可是朝廷的猛将，等着我凯旋而归吧。小美啊，再过2个月就是年关了，咱们府的年货该置办起来了，衣服也该做起来了。小姐不用这么破费的，咱们府上下人的衣服每季都有新做的呀。好啦，老头不在，我这第一次当家，咱们这年一定得过漂亮啊！听我的。嗯。还真是晦气，哪哪都有只小白花。想来不久后，我就有幸叫郡主一声姐姐了。哼，笑话！你我既非姐妹，又非密友，你哪来的资格叫我姐姐？哼，等到郡主入主三皇子府，我可不就是有幸能唤郡主一声姐姐了？你瞎说什么疯话呢？是谁闯了进来，直接就冲着郡主来了。他们掳走了郡主，我想拦没拦住。来人！你们几人，给我将这宇昌阁围住，任何人不得进出。你们带人给我全城搜，人不够就回王府调动所有府兵，城外也不能放过。还有，派个腿脚最快的去通知太子府。是。这场绑架，看样子是早有预谋。我现在浑身无力，动一下手指都难，更别提呼救了。车中是何人？回官爷，这车中是我买来的媳妇儿。林玉带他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这准备拖到乱坟岗给他埋了。官爷，这恶疾会传染，可得小心啊！寒一发病就抽搐，许是碰到了香风。官爷要不看看？先走。真晦气！哎，谢谢官爷。
谢谢哥爷，谢谢哥爷。若是到了荒郊野岭，可就真的难逃了。京城各处眼线遍布，他们藏匿不了人，他们不敢在城内逗留太久，带人去城外搜。是。你速度点啊，我还等着呢。知道了，你把我放这娘们细拼的肉呢，我先替你验货。快点啊！好。好了，你别费劲了。这麻筋伞可以要到10几匹壮马，更别说你这样的小娘子，叫啊，叫不出来了。一会儿啊，还有你哭的时候。酒酒不吃吃罚酒。只是一眼于世人间，山海万千不再鲜艳，我们在不知觉间系上了红线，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滑落之间再爱一遍，将化作风和你缠绵，走过了四海八荒，穿越了人海苍茫，只谈这一生我们纸短情长。你来了。即便看过一切的名言，而我依然最爱我不回家。等等，你的剑能不能借我用用？去吧，别怕。无论前无永恒或瞬间，不变改的叫做思念，想一直在你的身边到晚年。没插穿，真可惜。
郡主饶命！小的也是被人收买，小的以为只是普通的商家小姐，小的如果知道您是郡主的话，打死小的也不敢啊！郡主饶命！郡主饶命！郡主放过我！郡主放过我！郡主放过我吧！郡主放过我吧！睡醒了，和孟郊远去了。我说过的，你身后不仅有宁王府，还有我。